给红色的小母鸡，给第一天，有一天，红色的小母鸡找到了麦子。第二天，把麦子拿给他的朋友们看。谁要帮我种麦子？不要，不要，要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，要。好吧，我们一起说。第三天，隔天，红色的小母鸡去看麦子时，发现麦子已经在长了。小麦开始成长了。第四天，麦子很快就长得又高又黄了。第五天，现在需要收割小麦了。小哥，小麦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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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，不要。不要！要！一起说。
收割完了。谁要帮我把小麦和然后水不要不要不要要不要不要不要好吧，我们一起走。好吧，我们一起吃。